我国人民决心在本世纪内把我国建设成为社会主义现代化强国。我们首先要靠自己的努力，同时我们要学习外国的一切先进经验。改革开放胆子要大一些，没有点冒的精神，没有一股气一股劲儿，就干不出新的事业。不冒风险，办什么事情都有100%的把握，谁敢说这样的话？基本实现全面国产化吧。只要能为东海引进先进的技术，不拘形势，大胆尝试。我们希望会得到更多的政策支持，走上健康发展的快车。货品的多样性嘛，一定要考虑的周到，别让市民感觉只有想不到，没有买不到。在合作形式上，还可以更加灵活。Here's everything you need to know about Donghai chemical industry in China. 我们正在执行一项历史性的使命，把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放在一切工作的首位。宋老人呢？所长，哎，冯工，你这是搞突然袭击呀？有你冯工坐镇，还怕我搞突然袭击啊？上一年度整个东海就属你们码头优化管理做得最好。宋长夸奖了。哎，该不会是有什么大任务要压下来了吧？前几个月，小张递过来一份报告，说车载运输重油损耗比高，你有印象吗？有啊，那是我们一块儿弄的。不过你来的不巧，昨天我们刚接驳了这个大家伙，张英华和老赵守了通宵，我给他们放假了。要不我给张英华打电话让他过来？不用了，找你也一样。我记得报告里说，油罐车运输损耗大，国外正在逐步采取管线运输的方式来取代。啊，你是想推管线运输物料？这可是大好事啊，宋厂。目前咱们码头邮储的最大瓶颈有2个，一是船舶大型化趋势下的泊位不足，二就是运输原油、重油流程受限。要真能建一条输油管线，那咱们东海的运输成本还能进一步降低。宋厂。啊，没事，接着说。啊，当然了，这种工程，前期投资都会比较大。宋厂这边要是有难处，我们能理解。毕竟，码头是属于配套设施，咱们东海又是新厂，所以输油管线的细化方案，你多久能给我？真要弄啊？这个事儿我们之前就讨论过，给我3个星期，我把建设成本和设计方案都交上来。太久了，最多给你10天。10天？管线设计是需要结合具体地形的，10天肯定不行啊。方案不用太细，建造输油管线的意义简单陈述就行。关键是成本核算一定要弄清楚。那行，周末我们集体加班，没问题。好，这个给你。好。宋长，刘厂，冯工，找宋厂找到码头来了都。那我先去忙，你们2位领导慢慢聊。好，辛苦啊。我下午去市里跟他们土地、交通的人细化了你之前提的那个方案，这开会开到刚才才结束。成本核算完了。我是把27周边的几条公路都核算进去了，最多也就人民币700-800万，这离美国人提的500万美元差的还是有点远啊。市里不同意再给增加配套了吗？
你宋厂打过招呼，这地方领导肯定是全力支持，只不过这么大的投入，他们没有那个审批权限。老刘啊，我想在码头建一条输油管线，直通厂区。哎，这个好，这是好事啊！哦，我说你下午怎么不去参会了？原来一切尽在掌握呀！哎，这几条公路，再加上输油管线，把这些都核算到咱们东海的成本造价里，应该差不多。差不多。等小芳他们算完成本，咱们再核一下，看看还差多少。行，那宋厂你有什么需要的，你就随时招呼我啊。这忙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我晚上有点事儿走不开，家里老爷子请吃饭，我就不过去了。啊，你爸来东海了？不是。哎呀，怪我没说清楚。你的岳父大人程厂长晚上叫我们几个人过去家里吃饭，我实在是走不开，拜托你替我跟程厂长告个罪。没问题啊，你忙吧，我走了。好。宋厂，怎么了？嫂子来了，在办公室等您呢。可以。妈妈在家做了饭，想请你回家吃饭。打个电话不就可以了吗？我打了，你下午不在。开言，爸妈这次过来是有什么事情吗？昨天晚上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没什么事儿。我这段时间呢比较忙，要是忽略了什么，或者有什么事情，你都可以告诉我。我爸妈好不容易来次东海，就想和你一起吃个饭，这个面子你不会不给吧？走吧。开言，这顿饭我需要注意些什么呢？我爸心脏不好，你别让他生气。哎呦！
哎，宋长回来了，我们家小回来了，来，坐到爸旁边来。哎，我跟你们道歉啊。哎，都满着呢，别忙活了，坐。有。那你们先坐着，我去厨房帮帮我妈。哎，你们就这几个人，跟婶子说啊，别搞得太复杂啊。那可不行，你们是贵客，我们怎么着也得竭尽全力招呼好吧？要不然不说别人，就是我这女婿他也不能满意。那我去了。啊，对了，老刘已经给我打过招呼了，说晚上还要跟市里几个重要部门接着开会，就不来了。老韩怎么也没来啊？老韩那人的脾气你还不知道，别往心里去啊。老韩本来也是要来的，咱们新弄的那个配套规划图不是有新出一稿吗？老韩还是不满意，这人家乙方啊已经修了7、8回了，满肚子牢骚，这老韩也没办法，只能自己冲上去替人家弄了。这不是让我今天全权代表了。难怪马厂之前一直力推老韩去负责新建配套。如果都能像韩厂这么专心工作，厂里的事儿不愁干不好啊。这个老高和没来的老韩是不是有什么矛盾啊？应该有一点吧，我也不知道。我觉得一定有，要不然他们不能这么说话。这个宋运辉几句话就把老高的挑唆给顶回去了，还顺带敲打了老马。他还是个副职，我看你爸这次是踢到硬石头上了。哎呀，今天是老头子我请客，咱们不谈工作啊，不谈工作，别老那么绷着，一张一弛，劳逸结合，这才能更好的干革命嘛。对，咱们不谈工作啊。爸，我们都正是干工作的年纪，不聊工作，那我们聊些什么呢？啊，我这老头子糊涂了。啊，对，你们都是年富力强，正是出成绩的时候。不过，你们越想着出成绩，就越得要小心谨慎呐。啊，平时可要牢牢记着，一步错，步步错，万万可错不得。程厂长这话说的可不对啊！要说小心谨慎啊，在东海没有一个比宋厂小心谨慎的。犯错我们有可能，宋厂长是绝对不可能的。马厂这是在批评我了。我这个人呢，性子直，最容易得罪人，连部领导和水书记都提醒过我。那是领导在表扬你，越是领导啊，越有容量啊。我这个女婿啊，那不但是我们全家，那也是金州化工厂全厂的骄傲。是我和老水一手从基层里提拔上来的。当初他要来东海，我们几个都不同意，怕他性子太刚，打不开局面。现在看来，我们多虑了。来吧，吃个橘子。哎，都是过去的事了，咱就不聊了。怎么能不聊呢？我和老水看着你在东海越做越好，我们高兴啊。可是有些人，就是见不得我们几个老头子高兴。这几天，部里有老同志给我透露了一个消息，有人想陷害小辉，匿名信已经写到部里去了。这谁干的？程厂长知不知道这谁干的？老马，你是东海的一把手。有人陷害东海的干部，这事儿你可不能不管呐。
我今天是第一次知道这个事儿。信里写的什么，是什么人写的，我都不知道。但是我们一定会一查到底，绝不会放过栽赃陷害的人，更不会冤枉一个为东海做出过贡献的好干部。好，有你马厂长这句话，我就放心了。这件事儿，我就拜托马厂长了。请郑厂长放心，我会按照组织程序严格办理。这件事用不着大动干戈。目前正在谈判的关键时刻，咱们还得顾全大局，不能让这样的人破坏了谈判的舆论环境。哎，这话说的就显得你年轻了，斗争经验明显不足嘛。时代不一样了，发展是东海的首要任务，我不想把精力浪费在无谓的斗争上。你说的对，发展是硬道理，这点基本的政治素养，难道你老丈人我没有吗？可是你也要明白，你们放手发展的大好局面是怎么来的？那是我们老一代不断斗争斗出来的。小辉，你好好干，卯足劲儿的往前闯，你的背后交给我，我就是活出这把老骨头，也要把那个陷害你的小人揪出来打倒。对，好，这才叫打苦亲兄弟，上阵父子兵啊！嘿嘿，这话我爱听啊！我们爷俩就是父子兵。有些小人想用男女关系那点肮脏事儿挑唆我们家庭不和，这不是痴心妄想吗？你说是吧，小辉？您说的没错。那个吃饭吧。好，上桌。来，菜都好了，来吃饭吧。来，去把菜拿来。来，坐。哎呦。小豆啊，别送了，回去好好劝劝老郑厂长。你们慢走。这哪是吃饭呢？鸿门宴呢？回厂里。是。这么晚了，不回家啊？老高，一起走吧，我想跟你谈谈。好。爸，我想跟你谈点事儿。小慧回来了。开言，给你爸倒杯水，让他吃药。哎，我来吧。爸，吃药。海岩，
那个降压药再给我拿来。哦。老了，不服老不行啊！我再喝了2杯就上头了。以前小辉不怎么喝酒，现在当了领导了，也练出来了。可以，你去厨房帮忙吧，我跟爸聊点事儿。哎，不用，你妈手快，开言就坐下来陪陪我。爸，今天请客的事儿，为什么不提前告诉我一声？我也是下午才收到的信。这种事儿马虎不得，迟一步就会让那些坏人抢得先手。我认为今天这件事情，您处理的并不是很妥当。这么说，你有更好的处理方法啊？那你说说，让我老头子也学习学习。我认为这是一件小事，非常无聊的小事。见怪不怪，奇怪自败，不理他，当他不存在，才是最明智的方式。所以你就一直冷处理？是。你当他不存在，他就真的不存在了。你以为你冷处理，你就是问心无愧了？那才是做贼心虚。才会让那些坏人抓着机会大做文章。再说了，你这个副厂长也是靠着技术过硬才架空的老马。这封信就是有人在挑衅，在试探，不把他们敲打回去，你的威信就会降低，以后就管不住人。我没有架空任何人，我也不需要靠这种手段来维护我的权威。要处理这些闲人闲话并不难，只是。现在是谈合资的最关键时刻，我不想把精力都浪费在这些杂事上。在你看来，那是我老头子在害你喽？小辉，你就别跟爸争了，他这么做都是在帮你。那你是赞同他们这么做了？那他们是我的爸妈，他们也是你的爸妈。爸妈为我们做的事情，一定都是为我们好呀。那你下午去叫我的时候，故意不告诉我老马他们会来，这也是为了我好吗？告诉你了，你还会回来吗？我回不回来重要吗？按照今天的说法，您是在敲打对手，我在与不在都不会有什么影响。那是你的对手，你不在的结果能一样吗？在我看来，今天我才是被敲打的那个对象。事先不跟我通气，就把厂长都请到家里来，还当场亮出什么举报信，把原本就是一件捏造的事情弄得人尽皆知。这么大的决定，我一样毫不知情。你真的不知情吗？你摸着良心说，这封信你从来没见过，上面的事你从来没做过。爸，你别逼小辉了，这事儿我不追究了，我也不在乎了。小辉，当初你在锦州还是个普通的技术员，你要跟开言好。当时就有人说你是看上了我们家的地位关系，这些话当初我不信。现在我还是不相信，所以我们家一直在无私的奉献，一直无私的在帮助你。你们结婚，但酒席没有钱，是我和你妈借钱给你。你在荆州得罪闵中生那些人，是我在背后替你打圆场。你要离开荆州，
连老水都跟你翻脸了，说我们一家义无反顾地支持你，这些我从来都没说过，只希望你能够对开颜好，就算你报恩了。这些话也是你今天要跟我说的吗？小宋啊，这么多年，你爸爸一直尽心的提携你，对自己儿子都没有对你好。我们帮你带孩子，你爸都累出了心脏病。这些好你得记得。我记得，我永远都不会忘的。有你这句话就好。你和那个美国女人的事情，我们可以不追究，但是以后你们绝对不能再来往。东海镜核资厂是很早就定下的战略目标，不可能因为任何人、任何事而改变。核子的事你爱怎么搞就怎么搞，我不反对。但是那个梁思申必须离开东海。怎么处理你自己决定。你是让厂里给他发通知啊，还是直接向美方申请更换谈判代表？我只要结果。开颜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我们程家的脸也都丢尽了。这事儿不能再讨价还价了，必须认真执行。你干嘛？从今天开始，请你们家任何人都不要再插手我的工作。你什么意思？这是你跟长辈说话的态度吗？不再干涉我的工作，我还会继续把你们当成长辈。想清楚，威胁的话说出来就再也收不回去了。这不是威胁，这是我的底线。你想干什么？难道你还想离婚吗？你自己不想你的前途了？你还年轻，未来的路还很长。不要一时冲动，毁了自己的前途。我可以。你说什么？我可以接受继续留在东海干一辈子。我可以接受不再提官升职。我可以牺牲掉那些你们觉得很重要的东西。你为了那个梁思申，能放弃的东西还真多。这跟梁思申没关系。那和谁有关系呢？你不会懂的。对呀，我不懂呀，我从来什么都不懂呀。你一直都在进步，我早就配不上你了，你也早就嫌弃我了。我从来就没有嫌弃过你。从我第一次没有学好日语，你就没再跟我讨论过学习的事情了。从我考会计证没考好，你就不跟我讨论工作的事情了。你离开荆州，你也没想带我走。我到东海来工作，认识了一个攀关系的随春凤，让你知道了。你连朋友都不让我交。你是从来没有说过任何嫌弃我的话，可你也没有尊重过我。
那你对那个梁思申呢？那天你们两个从斗嘴到争吵到和好，我都看见了。你对他的态度，你着急的语气，我陈开颜1分钟都没有享受过。蕾蕾，妈妈真不知道，这么多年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宋云辉，你听见了吗？你还有良心吗？我真的没想到这么多年在你心里积压了这么多的委屈。这些我们后面可以慢慢谈，但是梁思申不能走，对吧？这跟梁思申没关系。宋云辉，不想把这些事儿都说透，但是今天你闹到这个程度，那咱们就正面的面对。明天让梁思申回美国，再写一封保证书，向开颜和我们家保证，以后绝不再犯这样的错误。欺人太甚。做父亲的人，你的女儿要是让人这样欺负，你能不能忍？我没欺负过任何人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们家任何人不要再干涉我的工作。把门带上。有什么话说吧。是您叫我来的，说话也轮不到我呀。那封信。谁写的？马场这是咨询我的意见呢，还是已经有了结论了？如果您已经定了案，那还有必要问我吗？我有结论，不妨碍你也可以有结论呐。说说看嘛。言者无罪。言者无罪。你写信给部里算不算言者无罪呀？既然言者无罪，那何必摆出一副公堂问案的架势？老高，您不就是怀疑那封信是我写的吗？这大半夜的把我叫出来，这是要公审公判，立刻枪决呀！铲除了我这个小人，好给宋运辉这个大功臣出口恶气，顺便证明一下自己的清白。听你这意思，你还挺冤枉是吧？我当然冤枉了，我他妈冤死了！老程这一招玩得高啊！拿出封举报信，可就是不给我们看。我根本不知道信里头什么内容，就凭他妈一句男女关系，你老马就把屎盆子扣到我头上，你说我冤枉不冤枉？那你这意思压根儿就没有这封举报信，老程和宋运辉是捏造出来的，对吗？我的马厂长，有没有那封信重要吗？您难道看不出这是宋运辉和他老丈人玩的借刀杀人呢？他就想挑咱们几个内斗。跟洛达合资峰回路转，眼看就要谈成了。系统里最吃香的外向型干部、技术型干部，年轻化、专业化，宋运辉他哪一点不沾边？他用得着挑唆我们来搞内斗吗？没错，眼下的东海，他宋运辉是占尽上风。除了您这个名义上的一把手，我们几个他根本不放在眼里，看上去
根本没必要玩这么一手。可他宋运辉高就高在这儿，这次合资谈成了，他宋运辉就是系统里最红的干部。可再红，他的资历年龄摆在那儿呢，30岁出头就当东海厂的厂长，搁在谁那也说不过去呀。这个时候，一封不疼不痒的举报信甩出来，上面为了安抚他，也得给他个甜枣吧。他上去了，就得有人下来。数数东海的人头，谁下来？不用我多说了吧？也难怪你发这么大脾气。这封信在这个时候冒出来，你老马就是最大的嫌疑人。这是想让上面把你给调走，随便给你找一个书记、工委的位子，让你去养老。领导不会那么糊涂的。我也相信领导，可我们不能小看了宋运辉的心狠手黑啊。不管上级怎么看待这封信，也不管上级怎么处理这件事情，我都会毫无意见的接受。我是东海厂的厂长，阻碍东海发展的事情我不会做，也不许任何人做。马厂，您真觉得那封举报信是我写的？这也不怪您。实际上，在外人眼里，我和宋运辉早就结下仇了。宋运辉可没整过你，对你起码比对老韩亲厚吧？是吗？今天晚上他对我什么态度，您都看见了，这叫不整我。新增配套，板上钉钉那是他主抓。我呢，具体负责落实，可是呢，他把这件事扔出来，让老韩跟我抢，这叫不整我。后勤服务那是我的职责，他宋运辉一边口头上支持，一边呢不断推行他那套什么后勤社会化，说是为了不背上非主业的包袱，这是要断我的生路啊，马厂。我鞍前马后的为他服务，他就这么回报我。您是明白人。你怎么能说出他不整我这种话？老马，我说这些也不单单是为了我个人。宋运辉那套后勤社会化如果做成了，不光我这个管后勤的厂长没位子，东海那100多后勤行政配套上的工人干部还不都得没饭吃啊？100多人呢，那背后就是100多个家庭，他们要都没了生路，你东海的大局能稳定啊？老高，这些话你怎么不早点跟我谈谈呢？后勤社会化这个事儿，宋运辉也跟我提过几次，我也没反对过。可是现在看来，我真是不如你体会的深呢。我不提，您都把举报信安在我头上了。我要再提，老高，咱们现在就不要再置气了。老领导，我早就说过，我换不了队伍，可您就是不信。老高，今天晚上咱们俩的情绪都比较激动，哎，可是激动有激动的好啊，吵出来的才是真心话呀。这些真心话能够都说出来就很好啊。老高，我这人不记仇，你也不许记仇啊。马厂，还不到时候。到什么时候？还不到你我推心置腹、称兄道弟的时候，更没到你论功行赏、说说场面话的时候。宋运辉这把大刀还在头上悬着呢，落下来，你我都挡不住。
小王，你那多少米？哎，我这边35米。老杨呢？我这边70米。哎，大全，跟我之前给你的数对得上吗？哎，我自己带人量了那么多次，错不了。哎，老孟，你别多想，我也是想再仔细一点，它毕竟跟钱有关系。我干了这么多年工程了，从没出过什么错。哎，咱不说别的啊，设计公司这金字招牌在东海的名声，我敢让他砸我手里吗？好，这个3期图纸你就快点给我弄完就完了啊！哎，说到图纸，大群啊，我这出了极高图纸，你可有数啊？设计费是不是赶紧给我结一下？你这拖得也太久了。就你那点钱，有我大群在就少不了啊！把心揣肚子里头，回头我就让杨老板给你结了。妈，你看，这是我们市场的2期，您进来那片空地插着旗子的那块是我们市场的3期。这么大呀，那得弄多少铺面？妈，我跟你说，这2期光1层就有500多个铺子，比1期还要多出100多个。我想过了，过几天就把消息给放出去。早来的呢，我给他550一个月；要稍微晚一点，我定价直接定到600。妈，你算一算。您说这2期上下2层，1000多个铺子，咱们1年能挣多少钱？我跟你说，市场挣钱没吹牛吧？妈都看见了，你没吹牛。不光这些，还有3期呢。3期我直接准备把荆州的市场给搬过来。做了这么多年的生意，咱们不能说放就放吧。电器市场需要的店铺更大，所以我的租金还要再高。老大，你干得不错。这就不错了，不错的还在后面呢。妈，我跟你说个大事儿。什么大事啊？和你走过理想的大河，从容地飞腾着。你看那盛放的花儿，来自期盼的种子。你看那丰硕果实，来自耕耘的浪漫。宽广的大河，来自八方汇聚的消息。奔腾向前的大江，来自高山的哺育。和光同行，跌跌撞撞的摸索。和光同舞，奋不顾身的坎坷。和光同志，不为生命而来，不为低谷而去。你看那盛放的花儿，来自期盼的种子。你看那丰硕果实，